宜兰县超市业者朱汝文跨领域来经营艺术，创立了传世楼，并且在今天开幕，未来将成为县内一个重要的艺术作品以及生机饮食的交流据点，将提供给艺术家一个行销平台。面对食安议题频传，并提供给艺术家一个作品展销的平台，宜兰县超商大亨朱汝文跨业经营艺术作品与生机食品传世楼，在今天正式揭幕，县内政商及艺术界人士云集共襄盛举。传世楼的成立应该是台湾第一间哦，要甲艺术的作品哦，甲生机有机的物件哦，要做一个真好的一个结合。啊，传世楼顾名思义啊，就是要来传对的、传好的、传水的物件，啊，就是袂使欺骗，袂使唔对去哦。啊，传世楼就是要坚持这个理念甲信念来做一个经营哦。传达式的观念，传世楼收集了许多国内外艺术家的作品，包含日本金工作家大渊光泽的茶壶，还有陶艺家翁国珍等人的创作。传世楼特别邀请艺术家在现场表演，让大家看到首创的过程是多么的不容易。而传世楼也将成为艺术作品展售的重要平台。因为真侪艺术工作者吼，因为伊无好的销售平台，啊无好的行销的能力吼，啊带甲伊的真好的作品吼，拢无法度流通，为生活吼，为乡的困顿艰苦。我想吼，我传世楼后界经营吼，就是要邀请，若要去发掘，主动去发掘真好的艺术工作者吼，可以有一个表现的空间，可以有一个销售的好的所在吼，可以改善伊的好的生存的条件。安尼，以后我都继续搁创造较好的物件落去。啊，同款有机生机的物件，哪一回提供真好的销售的平台啊？真好的有好的去收入，安尼伊才有生存落去，安尼才有法度做真好的物件出来给咱的消费者。人讲做艺术的人吼会饿死人啦，啊，朱董事长吼早期伊就对艺术吼真有迄个兴趣吼，去收集艺术品，伊深深感觉吼做艺术的人吼，如果讲为着生活，伊无真大迄个心情吼啊去创作。所以就是讲，哎，如果侬做一个平台的话，啊，他和因这个哦艺术家无后顾之忧，专心哦去做这个创作啊。所以这唐传世楼，伊最重要哦，伊有这个算讲构想，应该是这样来的。啊，过一个就是讲，伊所谓传世楼，因为伊个世就是真呐、啊，所以伊这个物件，那看看讲一般讲真善美，伊符合，所以讲用一个传世楼哦，这个是应该他为什么用传世楼最大的原因在这个地方。欣赏艺术创作，品尝有机好茶，朱汝文希望将传世楼经营成县内一个重要的艺文交流据点。喜欢艺术、喜欢喝好茶的乡亲，都可以到传世楼坐坐。宜兰新闻记者黄文淑、林奇硕采访报道。